采桑子，润州多景楼与孙巨源相遇。宋·苏轼。多情多感仍多病，多景楼中樽酒相逢，乐事回头一笑空。停杯且听琵琶语，细捻轻拢。醉敛春容，斜照江天一抹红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本来就多情多感多病，偏偏又置身于多景楼中，同在他乡同举杯，故友又重逢，回首当年相知，惺惺相惜成一笑，功业无成转头空。且停杯侧耳听，琵琶声声诉衷情，细细的捻，轻轻的拢，醉了琵琶女一脸春融融。更有那一抹斜阳默默相辉映，江天一色晚霞红。